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4月16中昼新闻，我是麦尚莹。头先来关心的，就是这高雄的警方呢，是发现一个集团对中国来进口重用药的原料，伫台湾咧卖，对106例到达，这不法数着已经超过8000万。目前这警方是拢总抓着8个人，桥仔头地检署也照违反着药事法等等的罪名，正式甲因起诉。 亚白的包装用文字强调有重用效果，阿巴顶管写着食品2字，不知国内面的产品说是有含禁药成分的假药啊。高雄警方去年追查一件李小成爆杀案的时，意外发现几多种明讲重用效果的保健食品，伫咧网络卖甲下叫，甲产品摕去化验发现内面有含无经过核准的药品成分。对去年7月开始，都会当新北市卫生局发动2摆敲吹，伫业者公司找到17000盒的假药啊。 那个是2入的，那个盒子的。那等一下，还得。警方表示，拢总抓到8名嫌犯，这群人因为看到重用产品的销路好，利润惊人，8通库的成本会使卖甲10通库，大家分工合作，细工的主嫌负责对中国进口重用药的原料，细李甲细王的共犯透过家己的生物科技公司去找配方甲药啊，然后包装行销，甚至佫找网青来做代言人，对106人较大，不法所得超过8000万，市面流通超过14万盒。 该集团透过健康食品名义掺杂伪药成分，借以增强功效并宣传，进而贩售牟利，恐对服用者造成无法恢复之伤害。 为着要让产品有效果，就黑白蓝禁药，桥仔头地检署认定这8名嫌犯的行为涉嫌违反药事法，已经起诉。目前已经有消费者反映，食完会有心肝头噗噗惨的现象，因为相关产品伫咧网络平台也有人在卖。警方也呼吁，千万唔通买来路不明的药品，避免了钱伤身体。记者郭家如邱朝阳、高雄场报道。 又搁发生这偷袭的事件啊！这是台北车头有一个代替的员工的便所呢。顶个月底是方发现讲，藏伫个手面台有一支电动的喙手扣啊，这内底竟然有藏摄影机咧，甲人偷袭。警方已经抓到代替一个姓翁的查甫员工。台铁台北车站员工专用厕所内洗手台上发现疑似偷拍装置，警方到场确认该物为针孔摄影机。 立即循线追捕犯嫌，依妨碍性隐私现行犯逮捕，并移送台北地检署侦办。警方在接到报案了后，去到便所的时阵，拄好撞到这个涉案的代替的员工，看伊行为是真奇怪，哪像咧找物件。经过调查，伊是有承认犯案，奉照这妨害性隐私的现行犯甲抓起来。检方复审了后，是以10万块交保。 初步估计是有3个代替的查某员工受害，代替也会开会来检讨。另外，要来关心的是嘉义县第82线的水上路段呢，有民众是发现这暗坑内底，互人甲投弹喷射，所以规个排水沟全拢塌掉咧。即马若落雨，恐惊是会影响到排水。乡公所是通报环保局来稽查，嘛通知主管机关赶紧来处理。 装风跳落来插板、门片、烟筒等等各种塑料废弃物，甲水沟拢塌的。该机关水上乡的南河川这大暗坑，去互民众发现，互人投弹喷射，而且佫将4米块排水沟规个塌掉咧。船长烦恼，若是落大雨，水要位底排出去。啊，这倒安尼看要安怎清？这讲阮若无迄个能力，啊，这佫大排哦。这若落雨落，小可落这雨，阮庄面的水拢对这条来。这条4米块，这会使算讲要大排啊。 这个暗坑是嘉义县第82线的暗坑，因为所在偏僻，所以常常不时拢有人专工在喷射来遮投弹。水上乡公所通报嘉义县环保局，环保局稽查队会针对现场的证据甲附近的监视器开始进行调查。我们现场会依现场的市政去做搜查，看现场有没有有迹可循的一些相关物品去做稽查，以及去做进一步的追查。水上乡公所表示，这个所在已经第3届发生这种代志。 之前拢无抓到人，清理遮尔啊侪粪扫，对公所来讲是真大的负担。希望相关单位会当提出更较有效的办法，解决这个问题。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同款是环境议题来看，这彰化县的环保局呢是接到检举，讲有业者是违法来放大量的废弃物。地检署成立专案小组，是抓到4间清运的业者是违法来囤这废弃物，这总量呢是有5400多立方公尺，对环境有影是造成真大的伤害。即马检方是申请羁押2个人，其中1个已经成押核准，其他15个是以5万至30万交保。
碰层、芳质类的废弃物，厂区内底满满粪扫，蹲加2-3楼悬，环境看起来真垃圾。中华县环保局进前接到民众检举，讲有业者违法囤大量的废弃物，地检署成立专案小组，发动2摆的搜索行动，伫彰化市大川乡、福兴乡等所在，抓到4件违法的清运业者。对4家清除业者发动搜索，以被告等涉嫌违反废弃物清理法、未依许可文件清除废弃物等罪嫌，1人声押获准，其余15人分别以5万至30万元不等金额交保，并查扣一引车、货车、挖土机等机具23台。检方调查指出，这4间业者虽然有以及废弃物清除许可证，但是无依法申请设立底存场或者是转运站，就甲事业废弃物甲一般废弃物囤伫厂区，总量达到5400多立方公尺，对环境安全造成真大的污染风险。环保团体表示，这种用合法暗砍违法的行为是接出现的处罚，政府应该爱受罚，加重处罚。去化的量能不足，所以处理费就一直高涨。我们的法律的法则，他又跟不上这个处理费的，他承担这样的风险，他可以获得高获利。你的法则要去反映你的这个处理成本。环团表示，这几档台湾事业废弃物的量加真济，嘛压缩到焚化炉处理一般废弃物的量能，地属废弃物处理费起真济。环团认为，政府除了爱修法提悬法则，嘛得做好源头管理，才有法度减少这种违法囤废弃物的问题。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桃园平顶高中的毕业旅行是伫个剑湖山度假饭店食饭线呢，就有学生开始吐果流，拢总是有69个学生甲一个老师送病院，加在这人是无安怎？也若云林县卫生局有随去饭店采验，要来厘清敢是不中毒，啊，这个感染来源也着爱查。佮传出疑似食物中毒的案件，当市平顶高中的毕业旅行，10时暗时伫剑湖山度假饭店食饭食了，陆续有学生发生闹吐、这胃肠无爽快的镜头，学校紧急启动应变机制，陪学生去附近的诊所和生态岛6分医看医生。凌晨接到电话，我以为是小孩子玩太累了，6点多、7点到8点的时候，人数突然多起来，决定把这些小孩子用游览车把他送过来成大医院。如果真的是卫生出状况后，也请相关单位依法处理后，那学校也要按照合约去求偿。学校表示，初步诊断是急性的胃肠炎，不过在经过治疗了后，大多数的学生拢已经较好啊。有些小朋友如果口服药比较没办法吃的，我们是有用一些针剂做治疗，那大部分大概还是用口服药就治疗得不错。云林县卫生局伫接到通报了后，第一时间嘛到剑湖山度假饭店做食物和环境的采检，要来厘清感染源。食物的检体1件，还有2件人体的一个检体哈。那我们分别会送到食药署，还有就是 CDC 做相关的一个检体的一个报告。伊最近是一直传出食物中毒的案件，嘛看出咱国在食物上客家人力无够的问题。有特别建议讲会当参考欧美授权食品技师和工卫师对源头来把关，平常时都对业者做卫生管理，建立食安签证制度来补客家人力。负责签证的人类的资格条件的训练等等，这个我们来研究一下，那也许是可以来补我们现在这个稽查人力不足。另外，汤圆上野烘肉饭内热店进前是发生疑似食物中毒的案件，卫生局统计到15中昼为止，加起来有镜头的民众是增加到104个人，内面有69个人有去看医生，相关食品和环境检体已经送去实验室，按算上紧1礼拜就会有初步报告。记者综合报道。农业部伫年初的时有预告，讲要互一定规模的餐饮业者呢来强制使用西酸卵，也毋过即马所传出这政策起变化。当农业部呢是强调讲，因是鼓励这业者用西酸卵，主要是要求逐粒卵拢爱有等离，安尼才通追查来源。卵商是讲这西酸卵呢成本是有较悬，送到餐饮业者遐，安尼自然卖物件也会对得起价。甲世界食清气的水晶卵，正正侪排好好，
准备要放在架顶卖给消费者。一罐水晶卵每一粒顶头拢有喷日期顶数字，并且有登录追溯来源的资料，甲其他的贵卵比看起来就无同款，价钱也较贵。卵商讲，水晶卵的种货成本较悬，餐饮业者来用这种卵，会反映伫咱餐饮的介绍。成本会比较高，洗过的话也不能放久。我们进的话高的话，我们出去也是，他们也是一样照会比较高一点，差不多30%。因为最近连续发生食物中毒的案件，病源是沙门氏菌，上定定看到的感染源是垃圾的卵壳，或者是因为鸡卵煮无熟。为了要追溯鸡卵的来源，农业部年初时阵有告，讲供应户一定规模的产业业者的水晶卵，每一粒顶头拢爱喷资料，方便追溯来源。因讲卵商工会讲，供这业者用水晶卵怎么有困难？2-3万只会爱定70%市场啊，迄款的啊，你要安怎叫伊生存啊？无法度卡波对袂话啦。如果全部都是推这个鸡选蛋的话，那当然没有办法每一场都去设这个检测费啊，一台都要100多万、200万啊。这个冷链运输的部分没有冷藏的话，那当然保存的期限就会缩短啦。餐饮业者讲，用水晶卵成本有较悬，不过以后政府若要强制执行，因也会遵守。只要是政策法令明定的部分的话，我们就是照政策法令走，因为一切都是在食安规范当中，相关的成本不会转嫁给消费者，也不会涨价。食安办他有邀请我们去召开共同研商这个会议以后，我们开始来做，我们去强化我们现有的一个鸡选蛋的一个所有事。农业部讲，年初有告讲，供应户餐饮业者的水晶卵，就每一粒顶头拢喷资料的政策，是为了要延续鸡卵追溯来源的机制。行政院食安办公室强调，并不是要求餐饮业者拢爱用水晶卵，是因为有一款鸡卵是水晶的，不过顶头所无喷印，所以要加强追溯管理。记者综合报道。伫标了后人的西湖溪一带呢，脚踏车铁道附近的垃圾地，是有民众发现一只趴伫个涂骹的乌面腊杯，伊的喙杯是互这鱼仔线甲颠条咧，赶紧通报抢救，也毋过想袂到过长工要是死去。县政府是表示讲，乌白等这鱼网仔甲鱼线等等的废弃物是会害死野生动物的，未来是打算甲这乌面腊杯变作是标本来推广生态教育。乌面腊杯的喙杯去互鱼线颠几落链，热心的民众发现想要甲偷开。这是伫这个月11苗栗后人西湖溪自单车路附近烂土地看到的。其他民众讲，这定定有来钓鱼的人，可能是长期的钓鱼线颠到的。会去钓咧啊，就带长去啊，就那蹲咧遐。若要有利，下面皮路来，伊看着利就食落去就钓着了啊。因为遮足侪人咧钓的啦。乌面腊杯是国际自然保护联盟安培署列做较有危险等级，同时也是咱国第一级挖灭绝种的保育类野生动物。苗栗农业处基部到场救援后送动物病院抢救，到病院的时阵伤气连徛都无法度，用高压酸素加注射治疗，隔天也是因为热衰竭死去。它在太阳底下被鱼线那些缠到太久了，至少有1-2天了。热衰竭的时候，它里面的身体的脏器那些就会出问题啊，基本上这种状况都救不太起来。苗栗县政府讲，乌面腊杯每年秋冬季为韩国顶北方生态地到台南西南沿海过冬，春天再个飞转去生态地。演过捌伫通宵甲后人沿海有看到，可能是中站休困找食的，这个是头一例因为找食电到鱼线死亡的案例。这一次是第一次，因为黑面琵鹭可能溺死而嘴巴去缠到鱼线而死亡的一个案例。所以我们这边也呼吁我们的渔民啊，或者是钓客，捕鱼废弃渔网不要乱丢。农业处是呼吁民众去海边啊、河边户外环境，唔通乌白等鱼网啊、鱼线这类废弃物，安尼无可能对野生动物造成性命的威胁。后续考虑把这只乌面腊杯制作成标本来推广生态教育使用。记者采访报道。伫台南安平的外海，最近是出现特别长种的中华白海猪。这鱼面呢是伫蚵仔边的海域看到5-6只白海猪，离尊者是无到20公尺，互人看到是真欢喜。其实去年开始，这市政府呢就甲在地渔民来组一个影视蓝队，联手来打击非法掠鱼，也有拖网的行为。总算伫今年头摆去记录到这阵马祖鱼来到台南的影像。
海面上白色的积气浮浮沉沉，这定是俗称马祖鱼的中华北海猪，最近出现伫台南安平外海。这是台南渔会永续舰队的渔民，伫我河边大约2.7海里，离船只无到20公尺咧做工课。线以外看到5、6只伫遐受水，随甲因对船咧受的珍贵影像翕落来，为台南海域的生态保育留下重要记录。持续追差不多有20分钟之久，但是就是一群慢慢的浮起来，差不多大概我目测大概有10只左右吧，因为很兴奋，真的是很开心，第一次遇到这么大群，然后离我这么近。海保署他也有说过，白海豚是一个对于环境非常重视的一种鱼种。所以这个白海豚出现在我们台南外海呢，证明了说我们这边台南外海的水质跟我们的环境保育已经开始在增加。过去白海猪多数出现伫西部海域，即回伫台南。渔港所讲，台南沿海其实有丰富的饲蚵仔系统，水底嘛形成丰富的生态结构，嘛成鱼仔来遮讨食，提供稳定食物的来源。加上近年来市府咧设优先渔法，甲鱼在放流，海域环境一直在改变。这批海洋的贵宾来到台南附近的海域。对长期投入做海洋保育的渔民来讲，是一件非常让人欢喜的代志。按照去年的计算，应该是低于50只。一直都有听说过啊。对，因为它的那个重要栖息环境虽然到云林，可是我们知道它确定的栖息环境本来就有到台南。作为这些保育的这一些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成果，所以我们后续我们也会持续的来跟这个永续舰队来做一个合作，去打击这些非法捕鱼的行为。台湾北海猪是濒临绝种的特有亚种，栖地挖进海岸线。为了保护这阵宝贵人客，政府讲有甲渔民组永续舰队已经建立海上的区域联防机制，渔会甲市府拢望透过饲地维护甲处理，通互北海猪定定来台南，实现渔业发展甲生态永续的双赢。记者出台南采访报道。白沙屯马正向活动，今仔日3点呢是对虎尾天后宫起行，早起8点外就一定去到北港。这时间是提早点外钟。云林县长张丽善是亲身出来甲迎接。也那这正向团呢是按算4月17饭点过，要进行上界重要的磕火的仪式。甲这北港朝天宫的火磕入白沙屯宫天宫的火卡，也代表这灵力的延续。半暝3点天也未光，都坐休灯卡伫现场等待。啊，那白沙屯妈祖嘛提早点外钟，为虎尾天后宫起行。早起7、8点，大阵信众已经甲北港塔甲甜。白沙屯马嘛伫早起8点外就到北港路，会当看到伫新世街甲花信路的十字路口，人是吵闹一滚滚，拢是为着要迎接妈祖的信众。云林县长张丽仙嘛来拜拜迎接。奉香敬拜，以上香来拜，再上香，上香。白沙屯马去北港朝天宫进香，所落来嘛会进行进香活动上重要仪式，也都是磕火。磕火仪式按算会伫4月17饭点10分的时阵进行，时到会甲北港朝天宫香火磕入去白沙屯宫天宫的火卡，代表香火甲灵力的延续。所落来进香团伫4月20倒转去庙里通宵，为了安坐，5月1日时就会来开路，甲香摕倒转来，香火放入去宫天宫的香炉内底，嘛代表全程大约400多公里，下过庙里台中彰化甲云林4县市的进香活动圆满煞过。记者郭金勇、王志光台北报道。这阵啊，受到这战争的影响，尤其是起真侪。伫新竹关西镇公所呢，伊是打算要来编预算，一个人要来补贴3600块的油钱。这个计划连面就要送去审议啊，若准有顺利通过，安尼关西就是全国头一个补助油钱的所在。受中东战争影响，油价大起，影响其他的民生消费对得起。新竹县关西镇经过评估，认为镇公所财政有法度负担，拍算一人发3600块的加油补助金。最近地价计划送代表会，关西民众听到这消息，有人发好，不离个别人感觉应该把钱用在地方建设。伊朗战争，石油什么东西都涨价，汽油涨价啊！我相信只要有补贴回来，大家都会很高兴。当然有发钱，当然是觉得很好，但是我觉得可以再做其他的项目，可能会更好。
因我们目前国际的情势呢，还有提升地方的振兴地方的经济呢，那我们预计在5月份的时候会提送代表会审议，我们利用这9000多万1亿多的税基剩余款来做一个社会福利补发的动作。除了一人拍算发3600块以外，加收入户计一户加发2000块，照目前关西人口26000人来计算，总预算爱开8亿。关西镇代表会主席是双手赞成，甚至提出一人普发1万块。我们关西镇所有镇民的福利我们关西镇民代表会一定乐观其成，还是坚持去年我们在中秋节所说的，我们希望镇公所能够苦民所苦，能够普发现金1万元。若是镇公所这个计划顺利在代表会通过，新乐关西镇就是全国第一个发加油补助金给民众的所在。记者杜君豪新潮报道。这几天啊，这天气湿又搁热，是安尼事件呢，也安尼直直传出来。台湾戏剧学院内湖校区这大校的学生，昨日伫咧食这学校餐厅的暗顿了后，昨就开始吐搁流。目前已经有37个人送病院啊，也那学校的餐厅也已经暂停运作，卫生局也要去稽查。特别68周年校庆，各地台湾戏剧学院在做准备。10号拜三出传出内湖校区发生技术食品中毒事件。国高中部的住宿生传出疑似食安事件，校方上午是低调不受访。不过，透过新闻稿表示呢，从昨天15号的凌晨1点到下午6点呢，陆续有37名住宿生送医。37个大宿舍学生身体无舒适，33人送中国医药大学附设病院台北分院，4人送三种内湖分院。昨天早上有29位。学生跟2位教练，然后下午的话是4位学生，症状主要是以呕吐、腹痛，那有部分的有稍微有发烧，症状是以急性肠胃炎来表现。被诊断出急性胃肠炎，经过治疗，拢经转学校。有家长向媒体投诉表示，因那反映是14食学校餐厅暗顿的食物，则身体无舒适。学校表示，15医保主动配合卫生局到学校调查甲采检，学生餐厅已经暂时运作，展开全面性环境清消，暂停供餐。该由学校统计未符合食安标准的外部的物件。有到伫学校3年经验的学生讲，会发生这种食物中毒的代志，大家是真艰苦。食安这个问题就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毕竟对这些学弟妹来说，他们又是住宿生，他们也只能吃学校提供的，然后却发生这样的事情，其实蛮难过的。学校表示，确实原因爱等卫生局进一步检验来确认，无做任何提醒。会搁一摆对餐厅进行清消。台北市卫生局指出，还未接到医疗机构通报疑似食品中毒案件，会派人去现场来检查。若查验相关缺失改善搁复查，依然无符合规定，会罚6万到2亿。记者综合报道。这回查甫囡仔凯凌迟死亡案是引起社会真大的关注。这个负责个案的理护人员姓陈的社工也奉召过失致死，也有伪造文书罪嫌加起诉。台北地院落尾是甲判2档。面对这个判决的结果，理护人员是用文字来回应，讲真遗憾也真沉重，因为规个机制这问题落尾煞由社工个人来承担。凯案不能缠。民众伫咧法院外口，我规定法官爱当判。到场的凯证书足关心医护人员姓陈的社工一审判决的结果。这个社工去向指控讲失职，经过法院当国的审理，一审以过失致死罪判2档，也那伪造文书的部分是判无罪。不要以为这个2年就可以消退我们的意志，我绝对会把凯讨公道到底的。因为凯案，我们社会大众都已经得了 PTSD 创伤症候群，今天的判决就加深了我们的忧郁症。我认为不管判几年，对我们来讲都是轻判。现场若有民意团体黑演，排队听审判的人是排甲乐长，嘛有演艺界艺人、餐饮集团的创办人等等。这回姓陈的社工一审去用判有罪，关键的理由就是合议庭认为，面对一回查甫囡仔凯，伫咧照顾进前甲照顾以后是袂输2个人同款。姓陈的社工说是放弃专业立场，听儿母喊告提杀之前的言论，互救援的机会消失去，认为伊消极无要处理的态度，还有无甲保证人地位的义务做好，甲凯死亡有因果关系。
然后对这个儿童的死亡呢，他有应注意、能注意、未注意的过失，并呢，我们认为被告的过失行为跟儿童的死亡之间呢，具有相当的因果关系。考量他犯后的犯行，所以呢，跟一切情状，我们判处有期徒刑2年。至少过失致死罪的部分是家属比较关心的部分，那我想这部分法院也给了一个合理、符合家属期待的判决。社团的社工除了去用判2档以外，日后联名嘛，敢若用文字来回应，对1审的判决是感觉真沉重，感觉社会安全网水糊糊，最后是社工个人承担全部责任。不过，在代志发生了后，就搁在风险的评估判断，甲囡仔形态辨识，已经做全面的检视。记者综合报道。另外来看，这美国奥克拉荷马州一个60岁校长呢，是勇敢来压制总入校园要攻击学生的20岁的嫌犯，这画面是引起社会关注。画面当中会当看到这嫌犯总入咧校园了后呢，是要求所有的人爱拍落涂骹。这个时阵，伊看到边仔的校长虽开枪甲断着大腿，也毋过这个校长呢，要是挖过去甲杀互倒。另外一个教职人员伊也出手来甲压制互调。根据了解，这个枪手呢，伊应过是这间学校的学生，伊也承认家己就是模仿犯罪，目标就是校长。加在这个校长伫经过治疗了后，目前状况稳定。再来看，这土耳其也来发生校园枪案，一个14岁高中2年的这个学生呢，那像是摕因老爸的枪去学校来犯案，造成8个学生，也有一个老师过身去，另外还有13个人受伤。原来这个涉案的学生也已经死亡，这是土耳其2天以来发生的第2届的校园枪案。校园枪案发生了后，大庭家长甲民众客伫个外口，救护车来来回回，甲伤者送病院，同时也扛出罹难者的遗体，场面乱糟糟。土耳其中南部卡拉曼马拉斯省当地一间中学，15传出枪案，一个高中2年的查甫学生伫个校园内底随机开枪，造成8个学生甲一个老师死亡，另外13个人受伤，其中6个人重伤。也那嫌犯家己也伫个混乱当中死亡。Sabahçı öğrencilerin tam dağılma vaktinde kendisi de öğleden sonra okula devam eden, okulda öğrenci olan 8. sınıf 14 yaşında bir öğrencimiz evden getirdiği silahlarla okulumuzun 2 sınıfına girmek suretiyle媒体指出，这个开枪的学生15下晡早5支枪，7个枪支客仔入去学校，随对2间教室开枪。这个枪是伊做警官的老爸的，这个老爸已经被警方拘留，也毋过犯案动机也搁需要调查。Evet, 8. sınıf öğrencisi, okulumuzun öğrencisi. Babası eski bir emniyetçi. Onun silahlarını aldığını tahmin ediyoruz. 土耳其的校园枪案真罕见，也毋过这已经是2天以来第2届的校园枪案。14伫东南部一间中学，18岁毕业生也穿转去学校乌白单，造成16个人受伤，了后搁自杀死亡。当局也咧调查犯案动机。内政部强调，这2桩枪案拢是独立的事件，毋是恐怖攻击。土耳其的枪管制真严格，所有的枪拢必须爱登记执照。8个人也着进行心理甲犯罪背景的调查，非法冶枪会判重刑。公司新闻景观庆编译。匈牙利的大选落尾是由尊重甲自由党的马加尔来做新的总理，上紧5月半进前就会就职啦。伫这权力正式交接进前呢，伊已经大声出手，要求这立场挖前总理的这个总统，就要赶紧落台。同时，伊也讲要来修法，确保新闻自由，要求各样媒体就要退出。匈牙利后任总理马加尔伫个赢大选了后，不用咧留做新政府，则是伊前往总统府拜会进前挺奥班政府的总统苏尤克，佮伫个会前就公开要求对方落台。Hogy példakép legyen a magyar emberek számára, úgyhogy még egyszer megismétlem az új kormány megalakulása után távoznia kell a hivatalából. Többiről majd utána tudok beszámolni. Köszönöm szépen a türelmüket, minden jót. 马加尔会后，佮表示着凭伊尊重甲自由党伫个国会多数的优势。那苏尤克总统无要主动辞职，可能会透过修法将伊甲奥班安插伫各部会亲信拢甲撕掉。除了政治人士的布局，媒体政策嘛正做改革的重点。马加尔宣布上任了后，暂停公共媒体的新闻服务，佮推销新媒体法，伊佮甲国家广播机构 MTVA 甲正做政府宣传工具的北韩国营媒体来批论，长期以来对伊的阵营报道拢无公平。
Van humora a propagandának, és ezzel zárom. Másfél év után ma reggel kaptam egy meghívót a közmédiába, hogy menjek be élő egyenes adásba, és ismertessem a Tisza álláspontját. Értem a viccet, de nem szeretem, ezt tudom. 过去奥班电影的盟友掌握超过400间媒体，和独立媒体用要无生存的空间。盟友嘛，侪个批评匈牙利的新闻自由倒退路。马加尔佮指控奥班政府当咧大规模毁掉有关泄露欧盟机密的文件，毋过受到匈牙利外交部反驳，讲是无影的代志。 在咧推动政治改革的同时，马加尔政府阁面对上大的经济压力，目前超过160亿的欧元的欧盟疫情复苏资金，因为法治争议，也阁互冻结。布鲁塞尔适合8月底是上尾的期限，若匈牙利无法度达标，资金恐惊会乌有去。马加尔的胜选，和匈牙利出现转型的机会。 对权力结构、到媒体体系，拢有可能会大幅度的改变。不过，伊强势推动改革，直接挑战现有的体制，嘛，互政治对立压悬。接下来几个月，就是观察匈牙利是毋是会当脱离非自由民主的国家，走向制度定见的关键时刻。公司新闻单秋梅编译。 目前这美国甲伊朗的停火协议呢，4月2日特别到期啊，风声有可能会阁延长停火2礼拜的时间，也毋过这双方拢无证实。那美国总统川普呢，伊接受访问的时阵是表示讲，这比伊战争有可能真紧就会结束。同时，伊也讲中国目前已经同意袂阁再提供武器给伊朗。 美国总统 Trump 伫咧美东时间10时接受美国媒体 Fox 新闻采访，表示美国甲伊朗伫咧停火期间，双方已经有较放定啊。接下来2天会恢复甲伊朗的谈判，伫咧美军封锁伊朗港口，而且会要求伊朗的船只登去港口了后，甲伊朗的战争就非常晚近结束的局面。And I think it can be over very soon. If they're smart, it will end soon. Trump 佮表示，捌写批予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要求中国莫甲伊朗提供武器。也若习近平嘛答应，袂提供任何武器予伊朗。也若 Trump 伫咧15嘛伫咧社群平台发文声明，认为中国会非常欢喜，家己为因甲全世界永久性开放荷姆兹海峡。美冲突伫咧顶礼拜达成临时的停火协议，这个协议予双方的停火到221。 15传出负责等西国家当咧拍拼，甲双方烧圆啊，佮延长停火2礼拜。双方伫咧原则上已经答应延长，这对进行更较侪外交和平会谈是有更较好的进展。不过，这个消息煞尾去互美国甲伊朗的官员反驳。 I saw some reporting, again, bad reporting this morning that we had formally requested an extension of the ceasefire. That is not true at this moment. We remain very much engaged in these negotiations, in these talks. در مورد حدس و گمان‌هایی که راجع به تمدید آتش بس و این مباحث مطرح شده نه هیچ کدومش قابل تایید نیست فعلا همونطور که عرض کردم 外国媒体法新社用伊朗国营电视台报道，表示伊朗军方就讲，若是美国继续封锁伊朗港口，对伊朗的商船还有油船制造无安全的因素，会看作是违反停火协议的征调。伊朗的军方嘛会主动封海、波斯湾，还有阿曼湾贸易的路。对这件代志，巴基斯坦陆军参谋长率领代表团前往伊朗首都的德黑兰，甲伊朗的外交部长阿拉奇会谈，积极推测美伊继续停火谈判。也若对川普伫咧委内瑞拉、伊朗前后引发战争的行为，美国参议院15嘛针对限制总统发动战争的权力进行表决，不过要是无法度成功过关，这嘛是美国民主党第4摆限制总统发动战争权力，不过要是失败。公司新闻陈时东编译。继续来看，咱国内针对着中东的战争，有立委是指讲，这政府呢虽然是强调能源的供应是免烦恼，也毋过这卖了电厂的拖炭基础线，阁要停放3个月，这到底是啥物意思？经济部长金明欣伊是强调讲，因为这战争的关系，所以增加咱国内能源的韧性，这是必要。伊也承诺讲，这生拖炭的量呢是要坐过旧年。美伊战争继续发展，美国虽然唱讲要封锁伊朗的港口，伊朗是回击讲要阻断红海，局势也是不明。经济部长金明欣16到立法院面对媒体追问，讲中东战争变化，政府敢有做好准备？伊强调，国际油价已经比100美金较低，相关的发展伊看甲真乐观。荷姆斯那个部分可能还是有一些争议嘛，所以基本上调货还是。主要还是从红海这边啦，那伊朗扬言能不能做到，我们还是要持续观察。调货还是以红海
作为主轴。金明谦强调，目前天然气的法定安全存量是11天，即马有超过12天，石油有140天，煤炭接近40天。不过立委质疑，政府虽然强调用电甲天然气拢无问题，所爱停放卖了的燃煤机组3个月。金明谦强调，因为战争的影响，就爱增加韧性。5月起呢，麦寮的1号跟3号机要恢复运转3个月，是不是有这回事啊？现在有这样的规划。我们5月份假如麦寮这个燃煤机组启动的话，我们会其他的燃煤机组降下来。台电今天最重要的工作就是稳定供电，我的任务一定要达成稳定供电为优先。那要达成稳定供电的状况之下，全民跟全世界怎么因应，我们就照全世界的方式在因应。立委阁问，如果战争继续恶化，是不是会停开停用的燃煤机组，甚至是加开中火的机组？若这台电总经理王耀庭表示，目前看起来无遐严重。金明谦是因讲今年的用量未超过去年。若经济部推出的变价塑胶粒方案，伊阁强调，目前已经铺货到小北仔顶通路，市场甲相关的部分会较晚一点啊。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股的表现，这电子股呢是有小可震动，嘛因为台积电是起无介济，所以今仔日这台股是敢若小可起挂尔尔。因来市场也来关注今仔日下晡台积电的法说会，想要知影这资本甲产能的规划后手到底要安怎行？台股拜四继续起哩，电子股带头直直冲，指数开盘就起37点，以36759点开出来。不过对台积电起的趋势减弱，大盘起的幅度嘛较细。市场的重点拢转向下晡台积电的法说会，嘛变作是牵动盘势后一个关键变数。今年的话，不少的半导体材料，甚至是气体，都出现了一个明显的涨价的部分。再加上亚利桑那州厂其实也在持续的动工，扩大它的一个生产规模。这对台积电来讲，都会造成成本上的负担。今年台积电的代工价格会不会出现向上调整的状况？我在想，这也是大家会关心的。台积电协价对外投资引发市场的关注。昆博正经产业研究院分析，这摆大概有300亿的美金投资的规模，虽然金额是真大，不过其实伫咧市场预期内底。除了美国亚利桑那州海外建厂脚步是愈来愈紧，煞尾新厂还有封装产线，嘛斗阵推进。分析师就观察讲，这摆台积电起的趋势，乖离率距离月线已经到10%，过这个行情一般来讲拢会对咧修正。再往上的空间非常有限，股价很容易就会出现这个回档的一个状况。法说会表现都是非常亮眼的，但是其实就大部分都是一日行情而已。那通常在法说会后1周左右的时间，股价的一个部分就是大部分都维持震荡整理的几率是相对比较高。下晡台积电发说会了后，市场的摆子啊要安怎安排，嘛变作是台股敢会当伫咧37000点徛好稳在的重要指标。分析师嘛提醒，即马指数起较济，投资人唔免着急，会当等待震动整理了后，甚至诱转来时阵，才个进行布局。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美国的 NASA 呢，有一个台湾出席的台下太空人林基黎，伊是准备4月21至25会来到台湾访问交流。针对着这台湾伫太空科技的表现，咱副总统萧美琴伊是指出讲，这是通信甲国防情报收集的关键技术。咱台湾虽然讲发展了有较晚，也毋过绝对袂缺失。美国太空总署 NASA 探月任务阿美提斯2号最近顺利完成半个半世纪以来第一遍载人射月球飞行。在 NASA 内面有一位台湾出席的台下太空人林基黎 ，AIT 宣布伊会伫咧2月到25来台湾访问。Sharing my journey to becoming an astronaut and what it's like to live and work in low Earth orbit. I'll highlight the strong space partnership the U.S. has with Taiwan and Japan. I'm happy to discuss space medicine, what we eat in space, and what daily life looks like when we explore. 林基因老爸是瑞典的美国人，捌伫台中青山港空军基地服役，所以熟悉伫咧基地银行上班的老母。林基黎伫台中出席到2岁半，得到主力人搬去美国，由科罗拉多大学医学博士加美国空军官校学士的学位。2007年以航空医官的身份加入 NASA， 8两遍执行长期太空站任务，总共伫太空停留311天。也把对太空翕台湾。What a privilege
to have had that experience to live and work on the International Space Station. 林基迪即马是兼任太空中心飞行作业局的副局长，访问台湾期间会拜会高层领袖，并且去桃园、新竹、台中加台南参访。上尾也伫咧台北市科教馆演讲，而且副总统萧美琴也接受邀请，伫美国第41届太空博览会座谈会发表录影致辞。萧美琴讲，咱国家太空看似次世代通信，甲国防情报干侦等领域嘅关键驱动力，但起步虽然较缓，不过绝对袂缺失。As your panel discusses military perspectives and partnerships, we must recognize that regional security, including secure space architectures, is fundamentally tied to broader Indo-Pacific stability. 美国总统川普按算伫5月要访问北京举行传习会。不伫川普第一任期担任北京国安顾问的欧布莱恩分析，伊无认为美中会达成大交易。川普是点点伫咧支持台湾，伊袂希望成做第一位伫任内失去台湾的总统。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党的副主席李乾隆呢，传出伊的车有互人装这追踪器。虽然伊本人是无要报案，也毋过新北市警察局是会主动甲拜会来了解情形。原来国民党文团会呢，伊是回应讲，即马手认受证据甲恐吓会，总统府这边是呼吁这李乾隆甲国民党得爱赶紧提告，互检警来侦办查明真相。国民党副主席兼秘书长李乾隆传出车被装追踪器，李乾隆无报案。台北市警局也表示无接到报案，不过副局长林武宏会主动拜会李乾隆，了解案件细节甲后续委员需求。国民党文团会主委温乃正将目标指向总统罗清德，强调李乾隆也受到恐吓会手头证据。这件事情呢，在民主国家来说呢，是非常严重的事情。尼克森总统时代的时候，他就是因为放置了窃听器，所以呢，险遭弹劾。追踪器以及李乾隆秘书长他接到的恐吓信，我们都保有证据。恶意的指控，总统府要表达严正的抗议。在一个民主国家当中，一个政党的副主席遭到不法跟监，这个是一个非常严重的态势，赶快向司法单位还有向检警能够提出报案。府方呼吁李乾隆甲国民党提相关事情报案提告，互检方解释侦办，查明真相。另外，国民党主席邓丽文访问中国，6港行程480万，传出是向台湾民主基金会申请经费，引起讨论。国民党回应是后发提出申请到对话政党交流，不过身兼台湾民主基金会董事的立委范云批评内容伫去中国交流甲民主人权部关系恐惊无符合。连韩国瑜主席都觉得民主基金会的宗旨就应该是符合民主跟人权的价值那这件事情，我想我们全民都不觉得跟民主跟人权有价值相关国民党主席请以身作则，尽快撤案，合法的向台湾民主基金会提出申请，从事政党交流。而作为在野党，我们到中国大陆进行访问，就恰恰的显示了台湾是个民主自由体制的国家。范云表示，台湾民主基金会15开会，因为邓丽文也在申请补助经费当中，当时看无资料，不过18开会会继续监督。记者综合报道。又有人互骗去啊！这是台中的一个富人人，伊最近是要去银行来解除200万的定存。这银行是感觉真奇怪，所以通知警方来甲考控。这富人人则讲，伊是透过网络交朋友加入一个投资的群组。警方也发现这诈骗集团呢，甚至佮提供伪造的水电工程的这个报价单啊，要互这被害者来闪过银行的追查。这个装潢是哪里找的？穿红衫细里的查某人，倒手因为受伤下吊大，伊搁走来银行解除200万的定期押金，行员问伊用途。富人人讲是要付厝邻水电工程的费用，甚至搁提出报价单的相片。不过行员感觉奇怪，请保7中队的警员协助调查，发现富人人其实是向诈骗。我查一下你们那里的负责人跟他这公单上面写的联络人都不一样啊，联络人陈。不是你嘛，对不对？姓李的富人人则甲警方表示，伊是透过网友的介绍加入投资的群组，进前就已经成面交150万。不过警员希望会当确认伊甲网友的对话信息，说服富人人拒绝。开个赖我就是看几眼就可以了，很快，因为我们很常处理，好不好？我帮你
真的啦，你相信我？我不愿意去出卖朋友。跟你说他遇到诈骗，我想也是啊，但是他就不觉得，我也没有。加在警员各有厝邻的人一直甲口劝，说你的户邻人，他总算接受这是投资诈骗的圈套，决定卖甲定期的解除。先前以投资150万，并以储值回馈为由，持续鼓吹加码投资200万。诈骗集团更要求理户全程保密，并提供伪造水电工程报价单，意图规避银行查证。警政署105打诈仪表板上新的统计，今年3月受诈骗的件数，以网络购物的诈骗上济，有5600多件，占将近40%。那以财损金额来看，也是投资诈骗相关的超过21亿，占总财损43.1%。警方表示，甲去年同期相比，受理数甲财损数拢有较少。只要是牵涉到投资要求汇款，也是面交现金，差不多拢是诈骗，民众爱特别注意。记者综合报道。劳动部要补助600万来鼓励一寡企业来设托育的机构，减少家长呢为着要顾囡仔煞离开工课场的状况，希望会当减轻家庭的压力。真侪幼稚园的囡仔甲爸母兴趣市伫草坡佚佗。拜四总统罗清德甲劳动部和相关部会去医疗企业附设的幼稚园参访，了解企业是安怎来推动友善工课场的。为着要让医护员工通专心做工课，有企业自1984年就创立幼稚园，前后嘛有办托婴中心甲国小的课后辅导班。有员工表示，通兼顾家庭，嘛互伊愈安心。帮我照顾我的孩子，让我不用烦恼孩子要送到哪里去。也不用烦恼，下班了赶快要回家接小孩，所以常跟这个幼儿园的措施，对我来说，不只是一种福利，而是一种安心。台湾即卖囡仔愈生愈少，总统表示，虽然咱有0至6岁国家最电视的政策，有药件补助，幼婴假嘛该做通一工称等等，不过有关真恶牙关生育率，未来政府希望透过强化企业托育补助，来鼓励公司企业设立托育机构，减少家长为了幼囝离开工课场的状况，来减轻这场欠工和家庭经济压力。接下来强化版的企业托育的计划里面，如果新设托婴中心或幼儿园，我们可以有600万的补助，那每年的话可以有在100万的补助，所以不管是设置或者是在营运上或人事上面，我们都会希望能够尽力的去支持。那另外一个就是企业设立收托员工子女的托育机构，地点除了在企业内部，也可以在企业场所外部的邻近地点。如果有选择地的困难，中央可以进一步检讨相关法规。劳动部推出的强化企业托育补助新制，打算5月初一开始施行。总统表示，面对囡仔生种的问题，未来政府嘛会阁提出更加完整的政策，希望支持企业营造友善的职场环境，照顾台湾珍贵的劳动力。记者卢尚珠、郑俊佑综合报道。南投德山高中最近是因为国家人权博物馆的资源来办一个人权故事展，希望会当进一步来培养学生囡仔对人权议题思考。伊无想要互别人知影讲，因爸因为即种代志向掠伊。学生用台语讲台湾白色恐怖的时阵，政治受害者的家属遭受到的痛苦甲心内压力。这场展览是在南投德山高中内底，学校引进国家人权博物馆的资源，展出20位政治受害者因的家属的故事，由校内的学生去手消化这段历史来导览。不管是导览还是来看展览的学生啊，拢有学到真多。看遮个人的故事，你就会发现讲遐个时代背景是安怎的。啊，其实伫这个白色恐怖迄时阵，我伫课本看到，我是无啥物概念的。这对我来讲，就是一个补充啊。啊，我嘛希望讲，我以后嘛有更较侪机会，当去接触遮个物件。亲像这因为大家就安尼甲伊嫌弃，就。啊，讲个张秀娥女士，伊是破价，啊，迄个刘秀娇女士，因兜的人就较无共，因大家就互相斗相共安尼，人甲人的温度就是较重要的。校长除了肯定学生主动来学习这段台湾历史的精神，嘛认为无分年纪，拢应该认捌台湾的过去。啊，伊伫迄个年代应该是用好好受教育，啊，有解吼为国家来奉献。啊，但是吼，我就想着讲，敢若家己的查某囝吼，去受到安尼压迫吼，所以我感觉吼，足毋甘的。你的感受，你的感觉，甲写起来，然后甲弹落，
那就有这类后耍，就是在承接住大家这种情绪啊嘞。学生嘛用少年人的创意，请来看展览的人，请着爱大家感受德山国中，希望透过展览，互学生啊当了解咱的历史，嘛毋望少年啊会当珍惜即马的生活，和即马台湾珍贵的自由和民主。记者安修南港报道。下晡的天气，受到咱个时间交互糖啊。今仔日水汽淡薄仔，台湾中部以北、东北部地区、基隆北海岸、甲金门地有南山地渐阵雨，马祖有局部地渐阵雨，也是雷公雨。其他的所在，甲平是侪云。下昼时啊，各地山区也会有局部地渐阵雨。以上就是这则中岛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相会。